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讨论的是客人跟我询问的暖气不暖的这个题目。好，那我们要讲的状况其实是，先排除了就是第一种，冷媒系统有漏冷媒的这个问题。第二种，机器是真正有零组件故障的问题。其实这两个都排除掉，机器是真正的没有故障的状况之下，但是仍然客人的感受是暖气不暖的这个状况，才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题目。那在这个讨论的这个题目，我就又再把它分成两种类型，一种是所谓的直接感受的款式，就是所谓也是就是所谓专业术语里面叫做无风管式的冷气空调。这种包含了两种，一种就是窗型的机器，第二种就是壁挂型的机器。因为它直接安装的位置，风吹出来的位置是就直接在我们的人的生活的范围直接感受的区域，它没有再透过风的管路帮你把风引到某个地方去。这就是叫做，这也就是为什么它叫做无风管式，然后它为什么就叫做直接感受型的。好，这是第一种类型。那第二种类型，那当然就是所谓有风管式的款式，那就是所谓的吊顶式机器。因为机器本身是藏在天花板里面的，那它必须透过一个风管将机器所产生的冷空气给拉送下来到天花板之下，然后才能够直接给我们在天花板下面生活的我们感受到这个冷气或暖气的部分。好，所以我们就分成这两个部分来做讨论。第一种无风管式的，然后或者是要直接感受型的，不管您是窗型还是壁挂，其实它如果今天机器是正常状况的时候，其实还有一个东西可能是我们会忽略的，而也是导致了为什么暖气不会暖的一个关键原因。其实这么讲，它是一个很基础的、很基本的一个物理常识，物理知识。我们讲知识好了。好，因为其实讲真的，我自己也没有很深刻的去学过，物理这个东西，所以我也是后来才慢慢的有这样的一个知识进来。好，冷空气向下降这件事情，冷空气它本来就是属于比较沉重的，气压，那它在自然的条件之下，它本来就会下沉，这是它的正常的物理的反应。好，冷空气本来就向下降、向下沉的，它本来就会比较重。那因为它向下沉，所以反过来暖空气本来就是向上飘的，在你一个暖空气吹送出来没有动力的状况之下，它自然而然的就是会向上飘。好，我们先有这个很基本的气压的温度上面的这个温的空气流动的这个变化的这个基本的知识先具备。那好，那我们再进一步讨论，就是所以如果我们今天开冷气的时候，你假设你的出风口不管是窗型上直接吹过来，还是你的是壁挂的是一个这个高度，或者是某个百叶的高度，那这个假设我们就以最高高度好了，这个高度吹出来，那因为如果你今天开始冷空气，它本来就向下降，所以我们在这个高度以下都可以很明显且直接的感受到冷空气吹过来的效果。好，所以我们在冷气之下的生活范围内，本来就慢慢的无形当中，即使先不去进一步讨论到底冷气的强度够不够，但至少你给它一点时间，它就会慢慢的将冷的空气送到我们的从地板起来的这些范我们人的生活范围内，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感受到冷气，所以我们会慢慢的感受到冷空气的存在。好，那但是一样的正常的状况，你开暖气的时候，它吹送出来之后，它就会处于一个无动力状况，一个距离之后，它就处于一个无动力状态。那在吹送出来之后，如果你没有再去给它一个角度或者是一个动力的话，
他的先天条件就是会往上飘上去，所以这个高度，假设我们今天如果百叶吹送出来是这个高度，那就是这个高度以上才会暖，在先天条件之下，在这个高度以下是不会暖的。这就是今天我所要讨论的，为什么机器没问题，但是暖气仍然不暖的关键原因。好，所以这边我要说点出来的一个重点就是，我们切记记得，如果我们今天开冷气，你的风叶想要调高，调任何角度，其实比较 OK， 无伤大雅。它终究在，因为它安装的位置终究就是比我们人略高的高度，大约1米7到2米的这个高度范围内，所以它装在那边，那吹送下来，不管今天是什么款式的机器，它吹送下来，冷气本来就比较不会有任何的阻碍、障碍的这个问题发生。但是暖气就不是，因为它光安装的位置就大概在1米7到2米的这个高度位置。那如果你今天又没有将它的那个出风口的那个百叶往下拨，甚至拨到最底的这个状况的时候，其实我们不要讲最低，我们就讲刚刚讲水平的这个高度嘛。我们如果能够让它有一点点的倾角，让它向下的推力，在推送出冷气的暖气的时候，先角度是先向下的时候，那它至少某种程度在最一开始的动力的时间点它是往下的。那推到一个距离之后，无动力之后，它才会从那个高度再往上飘。那至少，好，假设我们安装位置大约在1米7到2米之间的这个高度，那它往下推送的 ，maybe 能够推个30、40、50公分好了，那可能它就可以把高度压到1米2的高度。那1米2的这个高度以上，它就会暖起来。好，那但是1米2的高度是大概什么概念呢？大概是成年人，好，不管男性女性，大概成年人的腰部的范围。好，那但是以小朋友来讲，他可能就，如果还是学龄前的小朋友，可能就还是有机会感受不到暖气的这个范围。但至少这个角度大概是我们人坐着的高度还 OK 可以感受到的范围。但是我就实际有一个客人的案例，就是他明明是暖气，然后机器也真的没有坏，然后但是他是在房间睡觉的时候，然后他的百叶没有，他实际上他的百叶是水平的，他没有去调整，因为他就只是冷气就是开这个角度，暖气他也去开这个角度，他没有去做设定，就是切换他的那个摆动的那个方向。那刚好那个客人他当年度就是遇到霸王级寒流，在我们新庄的范围内，那时候我记得他府上的温度好像大概气象报道是说大约入夜后应该会降到9度、10度的那种程度的寒流的等级。那个客人就发生状况，就是他隔天早上一早起来就打电话过来劈头就骂，就说小赖怎么我买的是冷暖气啊，怎么我开了暖气然后没有效果，这样子我困咖刮细细这样子拎叽叽。然后我就说不可能啊，他机器而且才刚装，其实没有太久，一个月的时间而已。那我就过去帮他看，我说阿姨，你我看机器真的是正常的，你要不要操作看看，我看你怎么操作，那我来从中间来判断可能问题发生在哪里。那我看，自从我那我看到他操作之后，他都拎可以怕亏的货啊，都单一夹嘛，阿姨头先无风嘛，后来开始吹风出来，都安尼啊，我就是安尼操作尔。我说，哦好，那我知道问题在哪里了。我说，阿姨，你即卖开的是小气吼，所以你爱会记诶，开小诶爱甲叶肉编落来，上好是直接吹涂卡，好直接吹地板。他说：“有下面要按那用，因为我就跟他稍微解释，刚刚我们一开始影片一开始所讲的哈，暖空气它自然在没有动力的状况之下，它就本来就向上飘上去了。所以如果你不一开始就直接吹地板的话，不直接让暖空气打到地上的话，它即使是我刚刚讲那个倾角
可能下压50度的下50公分的这个高度，它其实也还是落在1.2米。那你在坐的状况之下，可能1.2米还可以感受到，但是你今天在睡觉的时候，你只是睡在横躺在床上的时候，你的总高度加床垫、床铺的床板的高度，可能都还不及于100公分。那在这样状况之下，你不就连叶子稍微斜角的这个程度，你可能都感觉不到暖气的状况之下，那所以你当然就必须要把百叶直接最好是最低程度的向下地板直吹，才能够让暖空气你可以感受得到，因为它当它慢慢的飘送上来的时候，你就可以感受哦有暖气的存在。因为我去现场那个客人的实测的结果就是，他因为他开的是平的嘛，这个高度以上，他的天花板真的是很暖哦，32度哦，因为他就觉得一直吹不暖，所以他越开越高，还开到最高温度。他在水出风口的水平高度以上非常的暖，真的有30多度的程度，然后下面真的是零滴滴，就真的是对，所以我也不能怪客人，但是就我就借机来录制这支影片，来顺便跟大家讲，好，就记得开暖气的时候，务必百叶要尽可能的最大程度向下吹。好，那开冷气就比较还好，但是开冷气你就一定不能想直接向下，因为就往下落地啊。当然你脚有感受到的冷气，其实人也还是会慢慢的，人体还是会感受体感降温，所以直接吹地上也不是不行。开冷气的话，好，但是暖气务必一定要记得，枫叶记得要完全的向下降。好，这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第一个 part。